享受生命。等下，你还没在讲话，好，好，享受，享受，对，享受，享受，享受生命中的一切，享受生命中的一切。首先不要离开下来，舌尖能碰下来，好不好？来，跳来，不要闭气，很多人会解读那个实音是声带的闭合产生的那个声音，就是那个所以你刚刚做了一个动作，享受，这是错误的动作，这不能做。听起来好像有个实音，但那个动作是二咽肌内缩造成，这个动作久了会造成声带的压迫。讲话就好了，不要想太多。好，算了，我们从头开始好吧？好，但是就是 A 的心态好。那马路上天天都在塞，讲话，看着我，不要怕，那马路上天天都在塞，是，然后很生气的。现在每个人天天都在忍耐。对，他讲话声音很实，可是第一次唱的时候觉得很虚，所以当你回到讲话的心态，声音就会好。来唱。那马路上天天都在塞，每个人天天在忍耐，没有你日子真黑白，原来这样就是恋爱。我想要你在我身边，享受生命中的一切。我想要天天说，天天说，天天对你说我有多爱你。 OK， 你们现在听到他的小声的声音形象就不是虚的形象了，虚声跟小声不一样，因为现在的流行音乐录音技术会让大家觉得好像小声要用很多的气去唱。我举一个例子好了，雨都停了，这片天，为什么呢？这是用很多气的唱法。第二个，雨都停了，这片天，为什么呢？听不太出来，对不对？第二个是不给气，第一个是给气的。第一个会造成高音吃力，唱久了声音会疲劳。雨都停了，这片天，好像很 soft， 很好听。No， 你专心听，你会听得出差异。你去听听看，我举个例子，你们回家听王若琳唱《I Love You》，跟林依荣唱《爱很简单》，一个超好听，一个真的蹦哦，就是一个你去听听看，它有很多的目的性。王若琳的声音很漂亮，她唱歌的声音就是她讲话的声音，回去听听看，表达跟有目的性的歌唱。OK， 给一个掌声。我去做人能力，我帮我记下来。对，好。OK， 我给大家3个问题的时间，因为我好像是预约5点的事情。老师，那在台北吗？在高雄。哦，好。对。那这样可以去。有问题？3个问题，请说。老师，请问一下，就是你关于一些那些肌肉的运动，是可以教我们一个吗？一个吗？或是就是有一个。2个。某一套。某一套。时间上，我可以讲嘛，可是时间上我没有办法，因为会念错。对，它需要时间。我跟你讲3个练习，一个叫做一母音。啊！我年底会出书。老师，那送我书，我不要泡酒。好，我的练习都会在书里面，一定会有，我都会写上去，不用担心。对，因为我不知道来高雄什么时候，但我每学期我都会去台南啦。对，一母音、深卷舌、底层卷舌，我全部做一次给你看。第一个练习。这是我们系统里唯一的发声练习。这练习帮助很多声带病变的人，包括声带萎缩、声带沟。然后魏如萱唱小巨蛋的时候，
反正魏如萱有练这个练习，就有些蛮多歌手练的，就很懒，就练这个而已。因为这个练习，他那时候上小巨蛋唱完下来模型啊，完全没办法讲话，一练他就可以讲话了，就记者访问马上可以讲话。因为这个练习是协调你声带跟气流之间的协调性，可是因为你完全感觉不到声带，所以透过这个练习，用最小的气量发出最小的声音的时候，你的声带跟你的气流会达到一个平衡。那这个平衡就会让你声带旁边的肌肉群做到该做的事情，然后让你不该做的事情它会放松掉。唱歌使用的气量越少越好，所以我们用这个练习达到一个协调性的状态。第二个练习伸卷舌，这个练习看起来很奇怪，有点猥亵。这个练习是在练习舌尖的力度。为什么练习舌尖的力度？因为当我们做高音的时候，大家看到软腭会后退嘛？那我刚刚是会讲软腭跟舌头是同一块肌肉。如果软腭后退，舌头会不会也后退？会。所以当软腭后退的时候，如果你舌头是也后退，会怎么后退？舌头的后退一定是往下落。所以你上面缩小，可是下面却放大，等于没做事。所以我们透过舌尖的力度维持口内结构反正就是维持口内的结构，然后同时是训练舌尖的敏感度。为什么是舌尖敏感度？因为不同的声音形态使用不同的舌位。好，声乐，这是舌尖位置比较下面的声音，舌尖位置再高，流行的这就是流行的音型，舌尖位置再高，民族的唱法，舌尖位置不一样，产生不同的声音形态，所以透过伸卷舌的练习，训练舌尖的敏感度跟力度。第三个练习以伸卷舌，透过吸气跟舌头的间接动作，训练咽部、二咽肌、二舌肌的构音的肌群，让你的构音肌群强度跟弹性都够，来协调你声带所发出来配合你声带所发出的基频。因为我们无法主动训练声带，因为声带没有感觉的神经，声带只有运动的神经，声带连痛觉的神经都没有。所以有些人讲话其实有烧心啊，但是他没有痛，为什么？因为他可能声带发炎了，可是他没有感觉。通常会痛是旁边的黏膜或者是肌肉痛，跟声带没有关系。所以声带长的东西没有感觉。OK， 就是这三个练习，好学可以吗？很满意，谢谢。好，还有没有？他不想问，我留我的 Facebook 给你们，好不好？好，可以抄下来。如果你私底下有问题，可以问我。那我可能比较忙，会回的有点短，不要觉得我很难搞。对，但我一定会回你。好，我有回你吗？好，CHEN， 我的 Facebook。打陈伟宇，陈伟宇太多人了，最近那个杀人的西门町杀人的那个，我怕你吵其他人。应该没有对，大家可以搜寻 Mr. Voice， 大家有按过赞了吗？有。麻烦没按的帮我按一下，谢谢。好，可以加我啊，就是陈伟宇，CHEN 761123，然后后面是 hotmail.com。生日对，这是我生日。我年纪应该跟你差不多嘛，对不对？谢谢。没事。我们这边有学生吗？大学生。OK。有成大的同学吗？我每学期可能都会有1到2次课在成大有讲座或是有课程。你来嘉义大学啊？那要有人邀请我。好，我邀请。我这一次高雄的课，就是因为有一个人在我的社团留说，老师你都不来高雄，然后我就说，那就是我说没有人找我啊。那你可以来屏东。我在想，我或许可以之后台南、高雄、屏东的，来一天这样子，来个几天，可以啊。可是可能要快，因为我明年要去北京了。对，明年。在台湾做音乐很辛苦，我们的东西其实真的很惊人。我们的教学效果，我们不做什么老师示范的东西，因为我觉得老师示范都没有太大意义。
所以我们都只放 before after。那时候我们到文化局去做申请的时候，他们就跟我讲，半年的经费，他说你们半年只教唱歌吗？我说我们只有半年，应该好好做好一件事情，但他们就是要在很短的时间内做出很好的效果，但没有这种事情，不可能。再怎么有效的东西，像你们练多久？上了几次课啊？上了4次课，可是练习期间有几年？5个月，5个月。最后一次说练习练到的话，就是说练习练到开始算多久？4个月。对，4个月，具体的声音进步非常的多。对，但那是要花时间的，还是要花时间。其实在台湾真的很辛苦，我们自己要做，然后政府还是觉得东西不够有，对啊，所以希望我之后回来之后，我想要带更多我想做的事，就是我自己有能力，我可以做更多的事情。我想培训很多人，然后我不希望我培训的人需要花钱，因为其实很多人很辛苦，然后没有钱上课，可是，对啊，希望之后可以做了。我们那时候要补助也是希望有人可以免费上课，但是就是后来没被选到，对啊，好 ，OK， 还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